江源，把后那个江源，不用用，不用一百字了，也是做一个自我介绍，两个人凑够一百字就行。好、哦嗯、啊，大家好，我是中国体操队的江源。嗯，不总结了，把你自己的比赛当中最出色的那个瞬间给我们总结一下。嗯，哪个瞬间是最出色的？比赛最是我觉得应该是单项决赛自由操的时候、嗯、觉得那一趟特别享受，特别享受哈、嗯、因为是在北京，因为是在奥运会当中。对，好，恭喜你。今天我们在荣誉殿堂当中很荣